就在运钞车即将经过之时，他们熟练地戴上头套，接着踩下油门，桥上一根钢绳瞬间拔地而起，运钞车躲闪不及，只能贴着钢绳坠入地面。劫匪猛踩油门，随手利用车钩将铁门撞开。他们手持自动步枪，迅速冲入车厢，将还处于惊吓中的押运员迅速制服。但他们困惑不解的是，不明白为何劫匪会选择这辆前往银行的运钞车，但是车内却并无现金啊！就在此时，一名劫匪快步跑到桥下，一把拉开遮阳布，居然露出一辆与被劫车辆一模一样的运钞车。接着，他们拆下车上的 GPS。他们必须在60秒内将其安装在自家车上，否则控制中心将立刻报警。Bougez pas. GPS activé. 紧接着，女劫匪迅速换上了制服，坐进跑车，踩下油门就冲了出去。运钞车则缓缓跟随其后。当快接近银行的时候，他拐进了旁边的地下车库，而运钞车则根据预定计划抵达金库门前。通过观察窗递交通行证时，守卫却只是匆匆一瞥便走向旁边。Merde, qu'est-ce qu'il fout ce con? Moi je repars pas d'ici sans mon fric. On reste calme. 不一会儿，守卫就回来了，并且表情严肃地向他们走来。Allez-y. Merci. 还好进展顺利，他们就这样轻易地进入了金库。随后，他们再次戴上面罩，并迅速制住金库里的工作人员。他们把预备好的炸弹固定在门上，然后小心翼翼地隐藏到运钞车的另一边。金库里瞬间响起了警报声，其中一名劫匪迅速冲进去，开始疯狂搜刮里面的现金，另外2名则分别负责警戒和看管那些工作人员。没多久，同伴便扔出了3大包钞票，他们每人背起一袋。接着，他们点燃了运钞车，按照计划，他们来到另一面墙，并安置了2枚炸弹。女劫匪见状，立刻做了个漂亮的掉头，并将车倒回到同伴面前。3人迅速把包裹装进后备箱，然后在路人不可思议的目光中潇洒离去。正当他拿出手机准备报警时，却在下一秒冰冷的枪口已经对准他。不知从哪儿冒出3名头戴面罩的人，他们手持自动步枪，在停车场展开了一场疯狂的屠杀，仅用了20秒就杀光了现场所有人。此时，劫匪4人完全没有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仍然按照原计划进行收尾工作。他们先是换上崭新的西装，然后点燃了自制的计时燃烧瓶，接着各自驾驶着2辆准备好的车分道扬镳。他们还以为从此以后就能享受奢华的生活，却不知真正的危机才刚开始。夜幕降临，弗兰克正准备驾车离开这里，突然2辆警车猛地出现在他们身后。小弟见状，探出脑袋，疯狂地朝警车开火，但警察却丝毫不惧，反而加速向他们逼近。眼见情况不妙，小弟急忙抓起一罐钉子朝警车扔去。2辆警车顺利被他们拦停，然而弗兰克却一点也高兴不起来，因为他完全不明白自己是如何被发现的。就在2人感到惶恐不安的时候，忽然有一道极强的远光灯打在他们的脸上，后面的车辆来不及躲避，猛地撞了上来。小弟醒来后便发现不对，拿起武器就与警察开干，枪声震耳欲聋，很快就把弗兰克惊醒。他跌跌撞撞地爬下车，借助小弟的掩护拼命往外跑。然而小弟却没有这么好的运气，最终被警方击中，命丧当场。弗兰克见状，立刻从桥上一跃而下，跳进一个垃圾桶，这才侥幸保住了一条命。第二天，大检察官召开了一场新闻发布会，宣布停车场里总共死了8个人，其中1名女子竟然是法官。她一直在调查一个30年前的犯罪组织，甚至1周前还通过线索逮捕了该组织的1名成员。但就在此关键时刻，她却在停车场被杀了。因此，检方将弗兰克等人认定为这个组织的成员，声称他们抢银行不过是个幌子，真正的目的是为了杀掉法官，切断警方的调查线索。此时，弗兰克正坐在电视机前，满脸疑惑。虽然他们抢劫了银行，但从始至终并没有伤害任何人，显然是有人在背后想要陷害他们。为了不被这些幕后黑手所利用，他决定等风头过了再去查明真相。然而，就在他刚走下车的瞬间，一大群警察突然出现，将他团团围住。就这样，他稀里糊涂地被带到了警局。面对警方的指认，他崩溃地吼道：“这时，旁边的局长拿出报告。C'est pas du tout ce que dit la balistique. Les premières analyses sont formelles. C'est ton arme qui a tué la juge. Comment t'expliques ça? 百口莫辩的弗兰克就这样被关进了监狱，但他并没有选择放弃，因为他收到线报，得知外面的维克在暗中策划帮他越狱。当晚，狱友们就点燃布条，成功吸引了狱警的注意，而他则用铁丝勾住了楼上掉下来的布条，里面竟藏了一部手机。他赶紧拨通了维克的电话，商量后续的计划。第二天一大早，房间里突然闯进了一名狱警。他提起桌上的包裹，俯身在门口仔细倾听外面的动静，直到周围再无声响，他才小心翼翼地打开包裹，确认里面是炸弹。
接着他敲开地砖，把炸弹小心地放了进去。就在这时，走廊里突然传来了脚步声，他迅速放下工具，抓起旁边的毛巾。当狱警进来通知他吃饭时，正巧看到他在地上做俯卧撑，这才让他侥幸躲过了这一劫。当天下午，维克就打扮成中东女人的样子来探监，结果下一秒他掏出霰弹枪顶在狱警头上，然后在大门上安装一颗炸弹，接着拉起狱警躲到墙后。随着一声爆炸响起，监狱大门瞬间被炸开，同时刺耳的警报声也划破天空。此时，女劫匪也驾车直接冲进监狱，他们一枪打烂门口的铁锁，接着挟持狱警走进内部。其余的人见状纷纷放下武器。弗兰克听到警报声，也意识到行动已经启动，于是他迅速用床垫当作盾牌，借助炸弹轰开了牢门，随后挟持了一名狱警作为人质。两人默契配合，很快就与外面的人碰上。然而下一刻，维克却逼迫狱警打开了关押犯罪组织成员的房间。在弗兰克疑惑的目光中，他解释道：“利用这些人作为人质，警方肯定不敢开枪。”接着他们小心翼翼走到门口，发现监狱外已经被警察包围。为了遮挡狙击手的视线，每个人都打起了黑伞，随后还在众人面前拉开了手雷的保险栓，警告说只要他松手，大家都别想活。局长见状立刻躲到了后面。就在双方僵持不下之际，一名女警突然站出来，并要求用自己替换弗兰克手上的人质。原来这位女警早已觉察到其中的不对劲，暗中偷偷调查了这个犯罪组织，却意外发现其中一名成员的纹身竟与局长一模一样。为了揭开真相，她必须保下弗兰克，以便获取更多线索。接着他们让那名组织成员趴在挡风玻璃上，然后毫不犹豫地发动汽车。意外的是，警方竟然没有出手拦截，眼看着他们就要逃出升天，意外却突然降临。几人来不及争吵，头顶的直升机如同幽灵般紧盯着他们。按照计划，他们跑进了隧道，那里停放着早就准备好的新车。可当维克走向车子时，一颗子弹从车内射出，突然的袭击让他们措手不及。女劫匪急忙端着枪想要拖回仍未死去的维克，却被对方从后方偷袭。弗兰克目睹这一幕，心中充满了痛苦与愤怒，于是猛地将手雷扔了出去，然后和对方展开了激烈的火拼。浑然没发现局长已经悄悄从后面摸了上来，他举起手枪，却朝着女警扣动了扳机。幸运的是，女警穿着防弹衣，并无大碍。趁着蒙面人和警方交火的空档，他迅速坐上汽车，带着两人逃离现场。半路上感受到生死的维克终于吐露了真相，原来他早已被局长收买，在抢银行时杀掉了女法官，并出卖了弗兰克的行踪，并害让他入狱。最终他又在劫狱时将组织成员一个个灭口。这一切都是局长在暗中操控，只是维克没想到自己也成了局长的目标。看着身边唯一的伙伴死去，弗兰克心中燃起复仇的怒火，发誓一定要干掉局长。然而就在这时，女警突然抢走了他腰间的手枪。Je sais que c'est pas toi qui as tué la juge, ni tous ces gens sur le parking. Moi aussi, je veux la tête de Bouvier. Mais on va le faire à ma façon. Ce sera donnant-donnant. 他意识到自己力量微薄，复仇之路艰难，于是答应了女警的条件。随后两人开车来到了这个大检察官的家中。这个检察官嫉恶如仇，手握重权，若知真相必定会将局长绳之以法。然而女警刚进屋不久，局长也带着人马赶到了这里。弗兰克立刻悄悄下车，趁机从后门潜入，却震惊地发现，原来那名检察官竟与局长是一丘之貉。显然当年那些犯罪组织的成员，如今已摇身一变成为了权势滔天的人物。意识到形势危急，弗兰克迅速撤出房子。等他们要把女警带走时，他连忙发动汽车去吸引注意力。尽管他当场将局长撞死，但女警却因此付出了生命的代价。失去了同伴，弗兰克反而挣脱了束缚，决定以自己的方式展开复仇。第二天，他骑上摩托车，紧紧跟踪大检察官。在对方坐上车之后，他毫不犹豫地冲了上去。接着他把女警收集到的证据分发给了上百位执法人员，因为他深信在这些人中一定会有正义之人能够为他和死去的同伴讨回一个公道。同时这也完成了女警最后的心愿，